1、2、3、4，无你的日子，生命失去意义。一班班的火车等无你，只怪阮当初匆匆来离开。如今后悔也已经迟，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甘愿忍受着孤单的折磨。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杨泽先生呢收藏在这个西雅、明雅、文雅里面专辑里面呢的一首好听的歌曲。无怨无怨无怨叹哈，来作词作词呢，是陈庆仁先生这是一首西麦拉的歌曲那麦拉是我们看最后一个音那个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是拉当这一首歌呢最后一个音是拉的时候呢，我们就说它是小调歌曲，就是麦拉的歌曲。至于西呢，是它的调号我们找到西的钢琴上面呢给大家看一下，钢琴上面西的这个键这个键弹下去，我们要唱拉，那西唱下弹下去要唱拉，那它的哆在哪里？它的哆在来西跟这个拉呢跟西呢是一个全音，一个两个一个半音，两个半音，两个半音就是全音。那这个西跟哆呢是一个半音，所以它的哆在这里所以它是西麦啦但如果有人说它是降一大调也不能说是错只是没有100分只有95分因为它最后一个音是拉，所以我们叫它是西麦拉。在钢琴上面呢，找到这个键弹下去呢，我们要唱它拉那这首歌呢既然是西麦拉，那这一堆右手边这一堆只有数字这一堆数字是有意义的这不但是一首西麦拉的歌同时它是4拍子，就是告诉我们一个小节有4拍那这个呢，这个就是五线谱4分音符的符号等于72，就是告诉我们要唱多快，1分钟要唱72拍。来，我们听一下节奏，1、2、3、4、2、2、3、4，来。咪咪咪咪发咪，啦嗦啦嗦嗦嗦发发，再一次咪咪咪咪发咪，啦嗦啦嗦嗦嗦发发。请把转音带进来。无你的日子，记也有发也有转音。无你的日子，生命从拉要跑到嗦，要跳高7度来，同学这个问我说，老师你好厉害，你怎么知道是7度？那拉到拉那是8度嘛，那还没到拉，对不对？那拉才拉要它跳到嗦，那拉西哆瑞咪发嗦，那不是7度吗？对不对我都是用这样数的。那如果跳到拉呢那就跳高更高一个，那就是8度，对不对来。无你的日子，生命失去意义。咪嗦嗦嗦拉西嗦瑞嗦咪，咪嗦嗦嗦拉西嗦瑞嗦咪。一班班的火车等无你，一班班的火车等无你，发发咪瑞拉，咪咪瑞哆拉，发发咪瑞拉，咪咪瑞哆拉。
只怪阮当初匆匆来离开，当初。嗦啦啊，这里嗦啦，这个转音记得带进来，来，只怪阮当初匆匆来离开停，那是哆哆，那哆，那是1、2、3、4、5、6来，那是哆哆，那哆，那是1、2、3、4、5、6来。如今1、2、3，如今后悔也已经迟。好，过一摆来。如今后悔也已经迟。呀，那个呀已。这个转音要带进来哦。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来，主歌连起来，从头来。无你的日子，是命失去意义，一棒棒的火车等无你，只怪阮当初匆匆来离开。如今后悔也已经迟，有了咪哆西啦啦啦嗦啦啦啦嗦啦嗦咪咪嗦咪咪哆西啦啦啦嗦啦啦啦嗦啦嗦咪咪嗦咪。好，来我们看副歌来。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搁一摆来，1、2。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咪哆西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2、3，咪哆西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2、3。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2、3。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2、3。来，我们过来继续。咪嗦咪瑞哆瑞哆瑞啦嗦咪，再一次来。咪嗦咪瑞哆瑞停，哆瑞啦嗦咪停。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虽然会不甘停，虽然会心痛停。再一次来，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那是哆哆，那哆哆哆瑞哆西2。那是哆哆，那哆哆哆瑞哆西2，甘愿忍受着孤单的折磨，折磨的折磨，这是一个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哆瑞哆西，刚刚这个世界也是咪嗦咪咪咪嗦咪咪咪嗦咪咪的世界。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2、3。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甘愿忍受着孤单的折磨，折磨。来，我们副歌呢，总共有2段第一段呢就唱完了。来，我们把副歌第一段连起来，来，1、2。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2、3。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甘愿忍受着孤单的折磨，咪哆西啦啦啦嗦啦
啦啦嗦啦嗦咪咪嗦咪，哎，跟上面完全一样。来，我们直接来那个歌词来，一二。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世界。好，过接下去来，咪哆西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哎，旋律节奏完全一样，只有歌词不一样。来，我们试试字的来唱唱看。来，离开一个虚伪黑暗的世界，虚伪黑暗，暗是闭口音，请注意哦。来，离开一个虚伪黑暗的世界，二三，哎。这个看到这个呢，知道是闭口音呢，哎，前面呢有这个框起来的字呢，忘了给大家提醒呢。奇怪，问这个字呢，要准备一个牛的嘴型，再念一个问，才有问呢。牛来准备呜，哎，嘴巴要尖尖的，呜，发一个呜的音，呜，然后后面读问，哎，这样这个字才会读完整。如今要闭口啊，来这个阿哥呢哈，虽然甘根本就闭着没有张开，甘要闭口，心痛甘愿，忍受空意可爱的哈，哎，拢给你注明了哈，哎，这个要闭口哈，来。找一个来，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世界，离开一个虚伪黑暗的世界。二三，咪嗦咪瑞咪哆瑞哆瑞啦嗦咪咪，再一次来，咪嗦咪瑞咪哆瑞哆瑞啦嗦咪咪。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若是哆瑞哆西嗦西啦啦嗦西啦啦，二三，若是哆瑞哆西嗦西啦啦，二三四五六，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这样副歌也唱完了，来，我们来把副歌整个的连起来，来，一二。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二三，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甘愿忍受着孤单的折磨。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虚伪黑暗的世界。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停，接下来间奏7小节之后反复从哪里呢？从头啊，从头呢又唱到呢哈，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哎，我们第一次哈这边喵2、3、4、5、6，然后停，然后要间奏7小节，对不对啊？第二遍呢，无怨天无怨地无怨，来，请看高帽子2，喵2、3、4、5、6，咪哆西，哎，马上又要吹一个，然后哎。出现谁纽在哪里？要接哪里？在哪里？哎，接副歌了哈。所以第二遍呢，吹击嘞啊，来，这个咪只有6拍哦，然后呢，停半拍呢，吹击嘞，然后接着接副歌啊，又唱到
又唱到哪里？又唱到这里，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命在哪里？命要接这里哈。这个为什么？因为我这里无怨有一个突扣打，没有？第3次我们看到突扣打要接这里，无怨命2、3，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2、3、4、5、6，停。FINE 就结束了啊，所以这首歌呢，我们要唱2遍半，对不对？而且第2遍呢，唱到这边呢，无怨天，无怨，这个无怨地，无怨呢，请跳这里扩大啊，突扩大嘛，要跳扩大，然后再唱一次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才有结束。好，来，我们刚刚逐句的交唱了第1遍，我们来把第2遍呢，还有后面的半遍呢，连起来唱，来，从头来，1、2、3、4。无你的日子，生命失去意义。一帮帮的火车等无你，只怪阮当初匆匆来离开。如今后悔也已经迟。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甘愿忍受着孤单的折磨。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漆灰黑暗的世界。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忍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2、3、4。这里还有5、6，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是非颠倒的世界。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甘愿忍受着孤单的折磨。找一个无名无姓、无影无食无人的所在，离开一个漆灰黑暗的世界。虽然会不甘，虽然会心痛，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无怨天，无怨地，无怨命。停，这首歌呢，唱到这边呢就唱完了啊。还有唱到后面呢都来不及吞口水了哈。这个专业的歌手很厉害哈。我们听这个杨泽先生唱这个无怨，唱得多流畅了哈。这个也怪我们我们不是专业的歌手，唱起来就有一点好像来不及呼吸甚至于这个来不及吞口水这首歌呢杨泽先生唱得很棒啊。陈庆仁先生，给你拍拍手，写得真好啊！欢迎大家呢，先到 YouTube 去听杨泽先生的演唱啊，然后再回来学这首歌就会觉得更棒啊！今天这首《摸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咱下次再见，拜拜。